固定镜头记录的慢时光，如果你不会搭配氛围音效的话，那你的短片可能就会缺少一些质感和层次。今天的每日一记呢，就手把手教你一些干货技巧，来如何搭配氛围音，可以先点赞收藏。首先呢，我们剪辑之前呢，可以先把音乐确定好，这也是我的一个剪辑习惯。先确定好音乐，提前有了音乐的加持呢，剪辑起来也会更加有感觉啊。我在下面的这条 vlog 短片呢，音乐的名字打在了公屏上，大家呢以后如果拍这种慢时光类型的短片，可以试试这首音乐。那音乐和时间线剪辑基本完成之后呢，就可以搭配音效了。这里主要就是搭配氛围底音。首先看这个画面，我给女儿拍的这个背影呢是在沙滩，而且当天的风非常大。我们可以在音效库5底音氛围环境音里的21号自然环境音里找一个海浪海风的音效搭配一下试试。这里很重要的一点就是场景声音的延伸，千万不能断掉。也就是说，这个背影镜头之后的几个镜头呢，也应该是和沙滩相关的，这样就可以让海浪海风的这个氛围底音延续下去，不断裂。这几个沙滩的镜头组结束之后呢，下一个场景来到了厦门大学。那这个镜头呢是绿植和波光粼粼，画面安静下来。如果我们再把海浪海风的效果延伸一下，就不合适了。所以我们可以搭配一个舒缓自然的氛围音，有鸟叫，有水流。注意细节，就是前面海浪和后面舒缓的音效前后要有一个重叠和渐变，这样它们两相接的，不管是声音还是素材呢，就能够过渡的非常自然。后面的原理也是一样的啊，到了校园里的长椅上，就可以搭配公园人群脚步声啊这样的氛围音，音效的前后过渡依然要首尾重叠。你拍的素材呢，肯定要比我好，那你一定要搭配我整理的高质量氛围音。我精挑细选的音质和效果非常好的氛围音效呢，归成了23类。另外，今天购买音效包的朋友，我还会免费给你我这个视频的调色 LUT， 这个 LUT 的名称呢叫做 S-Log3 Analog Film， 只要你拍的是 S-Log3 的素材，不用还原，直接套用即可。你要是喜欢我这个视频的颜色呢，就可以试试找小助理领取即可，帮你省时省力。OK， 我们下期见。